我想这个挪亚方舟是非常让人有兴趣的一个题目了。因为为什么这么多人会因此而信耶稣呢？因为挪亚方舟是从小我们听到的故事嘛哈。那很多人都可能早就以为这是个传说中的故事，也从来没有以为那是真实的事情。而如今这样一个方舟的探索突然间这个出来之后，很多人觉得非常的意外，也非常的想要知道到底怎么回事情所以我相信这件事情挪亚方舟的探索这件事情会刺激很多人对福音的一个高度的兴趣，所以以至于今天在传福音的事情上有带来这么大的果效。所以我真的感觉到我们应该继续的推展这个事工，我也深深的相信这个事工会带来传福音极大的影响力。最後，你對影音使團喺呢個嘅電影同埋呢個嘅探索或者係傳福方面，你有啲咩嘅鼓勵呢？我再次在这里要鼓励影音使团，你们做得太好了，要继续做下去虽然也许很艰难，也许有很多不同的反对的势力，但是凭信心，靠着神的能力，大胆向前，得胜就在前面。哈利路亚。